一师，上前贤君子见，宽宽厚德藏，短短以经纶，茫茫正气养，虚虚勤有度，宋宋谋史章，诗诗荣民众，地地建邻邦，小序一文德，屡屡民志强，太太一天地，匹匹必是荒，同人便是物，大有天命长，千千万民福，欲奋征途上，随时而能众，鼓足振民风，民民辅世子，善观善教化，是何德相合，必采文明县，波尽上有人，复见天地春，五万欲万物，大叙事言行，余宜慎言语，大过独不惧，侃侃弘道德，离离放光明，下贤感以虚寿，恒立不易当，顿饮言小人，大仗已有常，正身招明德，民以防有伤，家人言有误，颓颓泪相干，解难求诸己，解过人一单，损益能远害，计算利攸往，怪绝于王庭，构意告四方，翠绩贵尽天，生生万事祥，困境众志节，警道富民康，革故应天人，鼎力贤先养，正风社稷主，更子至善乡，渐进风俗存，归妹忠始刚，风忧不忠正，履穷一自强，顺引得全变，对教学相长，患难思祖先，节度权衡量，中福成人己，小过大事防，既计患不易，未计道无家，易经传太古，大道源流长，往圣无备忌，中华天命昌。